你好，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我在北京，祝你晚安。我前段时间刷微博的时候，看到了蔡康永发的一条微博，他说如果真心要做自己，就不必事事都跟别人比较。别人度假我加班就要喊娘，别人四轮我两轮就要哭爹，什么都跟别人比，那其实就是想做别人，不是做自己。前段时间我觉得自己事事不如意，看着身边的人觉得自己的生活异常灰暗。毕业几年，朋友圈里有人创业成功，晒豪车，晒新房，有人出国留学，在国外生活得很好，年纪轻轻已经走遍了很多国家和地区。有些人虽然留在家乡，日子简单平凡，但却遇到了很棒的爱人，陪在父母身边。我看着这些人的生活，好像每一个人的生活都有让我羡慕的地方。我羡慕有人年纪轻轻就有很好的物质条件，人生从此不同。我羡慕那些游览各地的人，他们一定看了许多景色，拥有了更多的人生经历。我羡慕老家要结婚的同学，明明大家年龄一样，一起毕业，人家怎么这么快就能找到合适的爱人，还能每天陪在家人身边吃晚饭看夕阳。人生可以走的路太多了，每个人的选择都有心理，但每一个人的选择也都要有取舍。如果我只盯着别人拥有的，质问自己没有的，那日子永远都不会快乐。年薪百万的小 A 那天晚上凌晨四点给我发微信，他跟我说自己弄完了几个新的项目调查报告，想要睡觉却怎么也睡不着，打趣着跟我说自己熬了数不清的夜，内分泌已经失调了。天快亮的时候拍了一张日出的照片分享到朋友圈，照片里有一瓶红酒，有考究的室内陈列，底下评论的朋友们纷纷感叹豪气，却没有人知道他如今拥有的这些是拿多少倍的努力换来。在德国读博士的学姐，那天她突然发了一条朋友圈，不再是欧洲各地的旅行美照，而是说自己做点小买卖，准备当代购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光顾他的生意。有一次聊天的时候，他特别感慨地说很羡慕我已经挣钱养活自己了。他说自己一把年纪还在花家里的钱，觉得很过意不去，想赶快完成学业自己挣钱。我知道他家不缺钱供他出国读书旅行，他自己做代购也纯粹是课余时间赚个零花钱。他身边一起长大的同学过了四五年，有的当了小领导，有的生了孩子，而自己还在当学生。他说这件事让他很焦虑。我收到同学结婚请帖的时候，特别羡慕的感慨他能这么早的结婚。我说我很羡慕他有人陪伴，有人疼爱。他跟我说我羡慕你啊，我羡慕你能在大城市看那么多新鲜事物，做自己喜欢的工作。找个能结婚的人不难，在大城市里待下去，然后找个能结婚的人才难。你看我们每个人都一样，我们好像都在忽略自己拥有的，
然后拼命羡慕别人拥有的，却没有看到别人没能说出口的和无人理解的心酸。所以通过这几个简单的片段，我想要跟大家说，比较是一切负面情绪的根源，适当的比较可以让我们逃离舒适区，不断的精进自己，但好像没有人能够做到适当。大多数的比较都是无休止的，一旦陷入，你就会反复的羡慕甚至嫉妒别人，然后怀疑自己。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明白自己适合走什么样的路，都有相比之下更在意的东西，也都在为自己想要的做出取舍，付出努力。鱼和熊掌不可兼得，你想要远方，就不要羡慕别人的一蔬一饭；你想要自由，就要拿更多的禁锢去做交换。之前我看到过一位听众的留言，他说了这样一段话，特别好。他说20岁刚出头的年纪，请把自己摆在20岁出头的位置上。你没有理由也没有能力去拥有一个40多岁的人他拥有的阅历和财富，你除了手头的青春，你一无所有。但就是你手头这为数不多的东西，才能决定你是一个怎样的人。希望你看清生活里的真相之后，能找到属于自己的路。不要盲目羡慕，也不再轻易追逐。浮于水面的体面，都是别人选择让你看到的。羡慕之前，先想一下，藏在水下的努力，还有心酸，换作是你，你能接受吗？认准自己想走的路，心无旁骛地去吧。做好自己，远比模仿别人有价值。